对象他们都已经老了。啊、哦，这边的人是比较老的吗？哦、在因为他们我们那时候盖房子的时候是先来后到，嗯、所以他们都是先来的。那个鼻嘴巴这地方都已经都十多年了。知道他们这边的棉被都是会定期清洗，然后呢每天都在清洗。你知道我一个月的电费多少钱吗？我一个月的电费是十万多耶。哦，不吓人吧？好恐怖。皮皮突然，你到底要不要？他突然想吃了，燕子啊。张妈妈真的很伟大，因为养狗真的不是一件简单又容易的事情，然后你要把每一只狗都打顿好，然后棉被要洗啊，那个粪便要清啊，然后让他们住的，其实因为我原本想说其实五六百只狗这边的环境应该会是非常糟糕的，可其实刚看下来其实整体来说都是蛮干净，然后他们每一个都可以住到很算是很相对是舒适的环境，所以我觉得这件事情是非常伟大的，很辛苦，就是要照顾他们反正就是一件很不容易的事情，但我觉得就是来我就最大的感受是看到这边的狗都很，其实都很喜欢，就是他们的互动是不会骗人的，对，就是跟张妈妈的互动。那我们刚走到路，那个狗就直接扑啊，然后什么就是都是就是完全可以看出张妈妈是用很大的心在照顾这些狗。那我也觉得就是鼓励大家就是如果有空可以来的话，可以真的想要养狗或什么养猫，就在这边把它领养走，就是觉得有缘分，互动不错就。可以带回家这样子。张妈妈在新竹办事情，然后她就说看到一只流浪狗很乖，然后她就说好，如果她办完事情回来，那只狗狗如果还在原地的话，张妈妈就会把它带回来。结果办完事情，那个狗真的在原地等，所以张妈妈就决定把它带回来。然后其实刚在搀扶张妈妈的整个过程当中，我又跟她聊了一些内心话，因为我就问她说，张妈是一开始就喜欢这些狗吗？就是或者是猫小孩们？然后张妈说她一开始很讨厌，就是她是不想养猫或者不想养狗的。然后后来是因为女儿养了一只狗，然后儿子养了一只猫之后，她才慢慢开始就是对猫小孩有感情。所以然后到现在，然后到养了600只猫小孩在这个园区里，所以我觉得那个爱心真的不能骗人。如果大家真的有力量的话，真的可以帮助一下他们，不管是物资啊，或者是金款。捐款，我很想要带他们回家。对，因为刚刚我想说，如果有些人来，如果觉得有几只是很符合你的眼缘的话，那相处也很顺利的话，是欢迎带他们回家的。对，那我希望大家就是，如果下定决心要养狗，或是把它带回家，希望大家不要再随地的抛弃他们，因为真的张妈妈很辛苦。对啊，然后她妈妈连走路都有一点困难了，所以我自己看了觉得很心疼。